车主们注意了，很多汽车修理厂看似专业，实则在玩套路。就像同一瓶水，在夜场卖价是商店的几倍价格，水的品质是一样的。很多汽车修理厂，一些没技术含量的活儿，竟被说得神乎其神。要知道，在闹市区开店，租金昂贵，人工成本也很高，修理价格一定很高。在郊区的修理厂，租金低，人工低，修理价格自然会更低。能开修理厂，修各种车型是基本。车主们别被忽悠，别让钱包受伤，擦亮双眼，别入套路坑。同意的，给个免费爱心，转发给有车的朋友。